租期下个月到期，续约可以，租金翻倍，原来1年2万，明年起1年5万。周叔，你说多少？5万1年，村口黄金位置，进村第一间，全村独一份买卖，换谁做都能火。5万1年，我都觉得开低了。周叔，周边商铺行情你清楚，隔壁王庄地段更好，年租才2万2。村东头老张家铺子1年1万8，你一下子涨到5万，远超市场价，太不合理。那是别人，我是我的门面，我想租多少就租多少，嫌贵可以不租，没人逼你。周叔，你看，上月进货成本16300，水电420，杂项损耗310，折算原房租后，净利润寥寥无几，5万租金我根本承担不起。我不看这个，你赚多赚少跟我无关。我的门面就值这个价，你不租，有的是人抢着租。德茂，你这话太不讲理了。小林在这儿经营3年，村里人买东西方便太多，不用再跑镇上，半夜家里缺个灯泡，日用品都是小林帮忙送。你3年不管房屋受损维修，全靠小林自己花钱修补。现在回来漫天涨租，分明是欺负老实人。就是这话，小林做生意实在，临期商品主动打折，称重分毫不差，全村谁不认可他？你要是把他逼走，往后我们日常买东西多麻烦，你能负责吗？我又不是开慈善堂，村民方不方便跟我没关系，自家房子租金我说了算，轮得到外人多嘴插嘴？我给你3天时间考虑，要么签合同交5万租金续约，要么立马搬走。3天后我亲自来收房，到时赖着不走，别怪我直接断水断电，毫不留情。小林，你别怕，我这就去找村支书，帮你讨个公道。对，我们全村都站你这边，他真敢逼你走，我们就去他家门口讨说法。没事，婶子，我心里有数。忍让换不来尊重，妥协得不到公平。既然你步步相逼，那就别怪我不留余地。多谢。不用谢。生意这么红火，他绝对舍不得搬走。3天期限一到，必定乖乖捧着钱来求我签约。5万租金稳了。林老板，明天就是最后1天期限，想好了没？5万签合同，你继续开店，咱们井水不犯河水。嫌贵就趁早搬走，我绝不勉强。装什么高冷，迟早还得低头求人。今晚行动按计划来。开始吧。按清单顺序干活，第一批食品百货，第2批粮油农资，第3批设备设施，第4批自建改造，所有能搬走，一件不留，一颗螺丝钉都不剩下。墙上线路也全拆？拆。我自己花钱置办改造的，我有权全部拆走，绝不留任何东西给他捡现成便宜。货架上的薯片、方便面、调味品等上千件商品，分门别类装箱封口，贴上 A01 至 F37 编号标签，注意角落货物，看看是否遗漏。是，林老板。都注意点，别磕坏了酒水。你想涨租，那这间超市我便原封不动的还给你。我来吧。3年经营，从货品到设备，从装修到布线，
全是我自己投入心血与钱财，绝不给贪婪的房东留下半点便利。差不多收尾了，就剩最后一车搭建设备。最后一趟，把收银台、冰柜全部装车，仔细检查一遍，确保没有任何东西落下，连带灯泡也全部拧走。3年隐忍退让，换不来对方半点体谅，反而助长贪婪。从此我们两清，你贪你的租金，我守我的生计，互不迁就。等明日当面还给周德茂，当着全村人的面做个了断。怎么这么晚还不开门？小林从来没有耽误过早起营业，莫不是出事了？咋回事？小林怎么突然搬走了？连个招呼都没打？你们还不知道，前天周德茂突然上门，强行把年租涨到5万。不答应就限期搬走，小林性子实诚，被逼得连夜搬迁了。5万，他周德茂简直是抢钱！周边最好的地段年租才2万出头，他凭什么狮子大开口？涨租了！地段是死的，生意是人做的。小林靠实在经营攒下口碑，换个黑心商子，再好的位置也没人光顾。我早已融入村民日常生活。风雨无阻，全年无休，默默便利着全村人。直到我突然搬迁，村民才猛然发觉，早已离不开这份贴心与实在。别杀了周德茂，把小林逼走了，现在连买包盐都买不到。周德茂，瞧瞧你这干的是人事儿吗？真是害苦了我们乡亲们。哎，天黑了，镇子又离村那么远，这可让我们怎么过啊？一场恶意涨租，逼走了良心商户，也打乱了全村人的日常生计。所有不满与怨气悄然汇聚，全部指向始作俑者周德茂。3天期限已到，林城肯定熬不住，这会儿必定捧着租金在门口等我。今天一定要好好拿捏他，让全村人都看我的面子。哟，还真搬走了啊！年轻人就是意气用事，一点不懂变通。我好心把门面租给他做生意，他倒好，擅自搬走，连招呼都不打，太不靠谱了。租期还没正式到期，他这就是违约，太忘恩负义了。德茂，别在这演戏装好人，漫天涨租到5万，当众羞辱小林，全村人都看在眼里，听在耳里，还好意思说别人违约忘恩负义？要不要我把你当天蛮横的言行当众复述一遍？你当天大放厥词，说没你的门面，小林啥也不是，还扬言要自己开店抢生意。如今把老实人逼走，反倒倒打一耙，你的良心何在？被贪心蒙住了吧？3年来，房屋漏雨，墙皮脱落，线路老化，你从未出资维修，全是小林自掏腰包亲自修缮，白白收了3年房租，坐享其成。如今
翻脸无情，漫天涨租，你怎么好意思站在这里指责别人？小林靠诚信经营攒下口碑，不是靠你一间破毛坯房。就是说的对，你把他逼走，往后全村买东西都麻烦，你能弥补大家的不便吗？就你这刻薄贪心的人品，往后谁还敢租你的门面？今年能涨1倍，明年就能再翻倍，谁租谁被坑。我这是合理市场涨租，供修关系决定价格，我门面地段优越，租金自然偏高。你们不懂生意，别胡乱指责，纯属放屁。你就一个毛坯空房，没装修，没设备，没打理，全靠小林经营盘活，还好意思谈供需关系？你就是贪心抢钱。小林一走，你这黄金地段就是一堆水泥疙瘩，根本没人稀罕。你们懂什么？我这门面不出3天，大把人排队争抢租赁，租金说不定比5万还高，你们就等着看好吧。什么味道这么臭？这怎么会全空了？一样东西都没留下。当初只当小林是老实人，只会隐忍妥协，说狠话也只是无能狂怒，没想到他竟然做得这么绝，拆得干干净净，半点便宜都不给我留。此前我还盘算着能有5万租金，到时候回乡撑面子，结果现在去。知道了。那小子走的倒是干净，连根线都没留下。不过正好，省得我费心拆卸。我打算自己开店，过2天开业，把他的生意全抢过来。你开店，货架冰柜你有吗？进货渠道、经营经验你有吗？最重要的是，村民谁愿意去你店里买东西？德茂，别自欺欺人了，认清现实吧。若是当初安分收租，不贪心涨价，好好相处，每年稳稳拿2万租金，省心又安稳。如今一时贪婪，落得门面空置，名声扫地，真是得不偿失。回到家中，周德茂坐立难安，始终放不下门面的事。周德茂专程赶往镇上，咨询货架、冰柜、收银台等设备价格，粗略核算，光基础设备就要2、3万，加上装修、进货成本，至少需要5、6万才能开业。在外打工多年，积蓄大多用来盖房，手头现钱根本不够置办设备，开店的想法根本行不通。我要贷款。有营业执照吗？德茂，你把小林逼走的事儿周边都传开了，大家都觉得你贪心刻薄。就算开了店，也没人愿意捧场，何必白费功夫借钱折腾？2万5一年，我这可是村里最好的位子，你绝对不吃亏。我回去考虑一下，晚点给你答复。周叔，
我打听了村里熟人，都说你为人刻薄贪心，恶意翻倍涨租逼走老租户，租你的门面，往后生意做好必定再次被抬价。我实在不敢冒险，只能放弃了。2.5万一年，地段绝佳，做生意不愁客源。门面控制许久，墙皮脱落，卷帘门生锈，还需自费维修。2.5万太高，2万一年我就租。2万一年比租给林城还低。算了，德茂哥，不租了。刚听说你当众羞辱老租户、恶意涨租的事儿，我怕日后生意红火，你又肆意抬价，惹不起我躲得起。老板，这门面租金怎么算？租着靠谱不？你别租，这房东心眼小，爱恶意涨租，之前硬是把老实商家逼走了。还有这种事儿？那可不敢租了，租了早晚被坑。你胡说，别听他的，根本没有这回事。租金我可以再降，便宜租给你们。再便宜也没用，人品不行，后续扯皮的事儿太多，犯不着。都怪我一时贪心，乱涨租，羞辱小林，安稳收租多好。如今名声尽毁，门面控制，真是自作自受。1个月过去，野草顽强破土而出，绿油油蔓延成片，卷帘门积满厚重灰尘，指尖一抹便是漆黑印记。窗户玻璃蒙满灰尘污垢，模糊不清。周德茂每日刻意避开村口，实在绕不开便低头快步路过，不敢抬头看自家门面，也不敢和村民对视。往日喜欢在村口大树下闲聊吹嘘，如今整日闭门在家，极少出门。可怜他做什么？他贪心自作自受，好好的租金稳稳不拿，非要漫天抬价，最终竹篮打水一场空。空1年就亏2万，空2年亏4万，打工1年辛苦积蓄都填不上亏损，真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你看看你做的荒唐事，原本1年稳稳2万租金，偏要贪心涨到5万。现在倒好，门面控制1分钱收不到，2万块钱够家里日常开销添置多少东西，就被你的贪心白白做没了。你懂什么？市场行情有波动，我门面地段得天独厚，迟早会有高价租户上门，不用你瞎操心。迟早？要等到1年还是2年？空置1年亏2万，空置2年亏4万，你在外打工1年能挣多少钱？全都白白亏损进去，还落得一身坏名声，值得吗？时间越久，门面贬值越严重，墙体开始大面积反潮发霉，白花花霉斑遍布墙面，如同长满癣迹。房屋破损日渐加剧，后续即便有人租赁，也需花费一大笔资金翻新维修。德茂，你那门面还空着呢，我听说租金都降到2万了，还是没人问津。好好的一间临街旺兔，位置得天独厚，硬是被自己的贪心和坏人品做到空置荒废，实在可惜呀。阻碍租赁的从来不是租金价格，而是周德茂早已烂透的名声。方圆10里村镇，人人皆知他贪心刻薄，恶意涨租逼走老实租户，所有人都怕重蹈林城覆辙，没人敢冒险接手他的门面。只要林城愿意回来续租，租金1.5万，甚至1.2万都可以，只求有人接手，
不再白白空置亏损，也能挽回一点颜面。我的店铺地段那么好，他肯定还是愿意回来的。喂，林老板，周叔，有事吗？林老板，关于村口门面的事，我想跟你好好商量一下。你要是愿意回来继续开店，租金好商量，1年15000行不行？要是觉得不合适，12000我也能接受。咱们既往不咎。周叔，不必了，我在新店经营得很安稳，乡亲们都很照顾，生意比老店还要红火。你那间门面我已经不考虑了，不好意思。终究是我自作自受，当初把人逼到绝境，如今低头妥协求人，人家早已站稳脚跟，根本不再稀罕那间破门面。与此同时，村主干道另一侧的老供销社临城的新店装修完毕，焕然一新。原本闲置多年的仓库经翻新后，墙面洁白，地面铺防滑地砖，全新水电灌路排布整齐，店内 LED 灯光明亮通透，宽敞亮堂远超老店。终于等到小林开业，明天一定到场捧场，坚决支持小林远离黑心房东。以后买东西再也不用绕路，新店位置更方便，太贴心了。小林，我一早来买老牌子食盐，专门过来给你捧场。刘大爷这么早辛苦您了，快里边请，还是您常买的牌子，品质没变，您放心。新店宽敞亮堂，比老店舒适太多。乡亲们别急，一个一个来。小林，我还是买你常送的那种大米，以后我腿脚不便，还得麻烦你多费心送货。孙奶奶您放心，往后每个周末我依旧准时给您送米送面，不用您亲自奔波，我一直都在。幸好小林没有离开村子，依旧坚守便民小店，守护村里老人的日常便利。我一定要更加坚定用心经营，回馈乡亲的初心。表弟，你快看，今天单日流水竟然8300多，比在老店最红火的时候还要高出1倍，真是因祸得福。没想到乡亲们这么给力，全力支持我。林城望着天花板柔和的灯光，回想3年在老店的隐忍付出，遭遇恶意涨租的委屈决绝，搬迁后的忐忑不安，再到如今新店开业满堂支持，心中百感交集。周德茂模样憔悴苍老不少，往日精致的 polo 衫皱巴巴毫无版型，金链早已摘下，面色灰白，眼袋浮肿，肩膀耷拉着，再也没有往日趾高气扬的城里人姿态，落魄又消沉。如果我当初不涨租，现在还能美滋滋的拿着2万租金呢。我真是悔啊！林叔，我要1根棒冰3块钱。慢点吃，别贪凉冻着肚子。林叔，我家明天要送大米。小林，
我家灯泡坏了，晚上来帮叔换换。放心，赵叔，晚上7点，我忙完店里生意，立马过去帮您换灯泡。新店的生意日渐稳固红火，客流源源不断，比老店更热闹，更有人情味。林城依旧保持早起晚归、诚信经营、热心助人的本心，免费帮老人送货，帮忙维修小家电，平价售卖日用百货。当初自以为是，觉得地段能掌控一切，肆意拿捏老实人，如今才看清，地段是死的，人心是活的。小林靠人品留住客源，我却因贪心毁掉一切，终究是自己作茧自缚。我用3年隐忍与真诚，换来了全村人的守护与支持。周德茂用一时贪心与傲慢，毁掉了安稳收益与做人名声。